今天我们来修一个沪通的机顶盒，它的问题呢是插上电以后呢，你看打开上面的开关没有任何反应。像这种沪通的机顶盒，其实都有个通病，就是说呢，它内部这个电源最容易出现问题，坏的最多。现在咱们把它拆开看一下，是不是电源上面这个小配件坏掉了？其实呢，这个小配件坏的是比较多的。先拔掉电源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给拆开来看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内部一共2块板，这一块是它的主板，这块就是电源板。重点呢，我们就要检查这个电源板。首先先看上面的保险丝有没有问题，看着外观也没有发黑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像这个沪通不通电呢，还有一些原因是这个开关坏了，但是这个开关坏的几率是比较小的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再来检查一下上面这些元件有没有明显损坏的，包括上面这些滤波电容。像这些滤波电容如果出现鼓包漏液以后呢，它的输出电压就会偏低，然后这个主板呢它也不会工作，所以呢这儿也不会显示。我们看像这个电容也没有问题。遇到这种情况呢，我们首先呢第一步就给它先通上电，然后呢用腕表来测量一下，看一下这个电源板上面有没有电压输出。我们看这边这4条线有3组电压，第一组是一个5伏的，然后这边是个15伏的，最后呢是一个20伏的。现在给它通上电，我们来测量一下这几组电压正常不正常。最主要呢就是检查一下它的5伏电压输出正常不正常。我们来看这个5伏电压呢，现在只有 2.4 伏，说明这个5伏电压太低了。然后再检查一下另外这2组，看电压正常不？这一组呢是 22.8， 最后一组是30伏，另外2组电压正常的。现在这个不开机，说明它这个5伏的电压偏低引起的。像这种情况呢，首先呢，先把这条线给它断开，断开之后再来测量一下，来判断一下到底是这个主板短路引起的电压偏低，还是这个电源板它的负载能力差引起的电压偏低。我们把这个插头给它先拔掉，拔掉之后，然后接着再来测量一下这个5伏，看一下这个电压。我们看现在呢，电压就正常了。断掉这个负载之后，电压就是5伏，是正常的。遇到这种情况呢，首先呢，再来捋一下这个线先看一下这个5伏的线呢，从这儿到这儿来，这是个5伏的。然后呢，测量一下这个主板有没有短路，看一下这5伏。我们看这个5伏是正常的，也不短路。像这种不短路，然后这个电源板负载能力差，然后这个电压偏低，像这种情况先把它先拔掉电源。像这种情况一般都是这个电源板的问题。我们呢现在把这个电源板给它先拆下来。5伏的电压偏低，首先呢先检查一下上面这个10伏的电容，看一下有没有鼓包漏液。看这个是10伏470微发的，外观看着没问题。然后呢这儿还有一个10伏1000微发的，外观看着也没有问题。像这种没有问题的，也并不代表它的容量没有下降，也并不代表它没有坏。所以呢，我们先把这个大点的就是1000微发的，把这个先拆下来，来测量一下它的容量。我们来看它的容量呢，不到200微发了，明显就是它的容量偏低。我们看这就是一个1000微发的电容，现在容量不到200微发，说明就是电容坏掉了。没有找到10伏的，我找了一个25伏的，这个呢耐压值更高，把这个给它装上来测试一下。这个电容呢个头有点大，但是呢能正好把它塞进去。换好以后呢，我们来通电看一下插上电以后呢，打开开关，看一下能不能开机。你看现在正常了是吧？没问题了，就这么简单，是不是？